想吃什么？让全世界种满香菜。很好很好，那你呢？把全世界的香菜都弄死。香菜，世界上最受争议的蔬菜。据统计，全世界每七个人里面就有一个讨厌香菜的，而最讨厌香菜的国家居然是中国。咱们国家有近20%的人不吃香菜，甚至还有一天被定为世界讨厌香菜日。拒绝一些香菜，拒绝一些香菜。花泽香菜呢？这个可以，这个很好，真香！哎呀。而香菜又名芫荽，原产自中亚和地中海地区。西汉时，张骞从西域带回。驾驾驾驾驾！皇上。香，胡人的菜就叫胡荽吧。但后来南北朝因为胡人称帝，胡荽又改名为芫荽。还好这俩皇上都喜欢吃，不然中国就没有香菜了。而反观讨厌香菜的人，他们体内都有一种叫 ORVY2 的特殊基因。香菜让他们形容的话，前调是臭屁虫味，中调是肥皂味，后调是霉菌。嘿，这不洗脚水吗？哎哎，香菜呀！所以不爱吃香菜真的不是你的问题。